What do you know? What I know is soon everyone you love will be dead. 最强老爸林恩尼逊回来了，他主演的系列电影《极客救援》推出完结篇，这回轮到自己深陷危机。Wanted for murder. Suspect's name Brian Mills.片中他被诬陷为杀害前妻的凶手，为了洗刷冤屈，使出拿手绝招躲避警方空气，并揪出幕后真凶。62岁的林恩尼逊有多场徒手搏击和飞车追逐的惊险场面，演出毫不费力。第三集卡斯还找来奥斯卡黑人影帝弗瑞斯惠特克饰演警探，和林恩尼逊同台飙戏。我想给你写封信，告诉你这里的天气。台湾导演张清峰执导的电影《同学会》远赴马来西亚取景拍摄，描述一对两小无猜的国中生因为现实冲突被迫分离，两人每年透过同学会寻找对方，却不断错过彼此。电影以90年代校园为背景，并选用歌手巫启贤的经典情歌作为主题曲，充满浓浓怀旧氛围。很静か。日本杰尼斯偶像香叶雅纪首次主演电影《恋爱魔法奇迹》，片中他饰演懦弱的书店店员，透过创作漫画发泄情绪，没想到笔下漫画人物施展魔法，和女星荣仓奈奈、韩孝珠以及深田斗真交织出揪心的四角恋。日韩人气偶像联手演出，让粉丝相当期待。这个周末，日本电影大师黑泽明的经典作品也推出数位修复版，重现大荧幕。电影《罗生门》透过四位证人对一起命案的不同供词，探讨人类自私的本性，在1951年获得威尼斯影展首奖，打响黑泽明在国际间的名号。另一部作品《七武士》描述日本战国时代七位武士联手击退强盗的故事，曾被好莱坞翻拍成西部片，被誉为是日本影史上的最高杰作。黑泽明的十部巨作一次推出，带影迷感受大荧幕的感动。中央社综合报道。